我等你，因为我习惯了每晚和你聊天。我等你，因为你是第一个想等的人。我等你，因为你给了我别人从未给过我的感觉。我等你，因为有你可以让我哭，让我笑。我等你，因为有你可以左右我的情绪。亲爱的，我等你啊，你知道吗？我找你，去哪里找都不到你。我不知道现在你在哪里了。我想去找你，然后抱紧你。即使不见你，我的心里也只有一个位置，那就是你。从来我都没想过后不后悔。我好伤心，这个辈子我和你不能在一起，同家、同床、共枕。爱你那么久，其实不容易，就要离开了。从此以后，我和你没有什么关系。留在家的衣服你都拿送给我了。爱结束了，心不在，留不住，都是痛。我可以抱你一次吗？容我再一次这样救你。你坚持着说要走，说他比我温柔。我明白你追求，终于安静放了手。你走进我的生命，却又转身离去。爱不可能由一个人进行。我接受你的决定，希望你以后不会后悔没选择我。我也相信你有更好的生活，我会在心里默默地为你而执着。毕竟我们也曾深爱过，